小杰安心食堂线上直播分享料理，还有抽奖活动，欢迎朋友们真会来到老店。今天的直播是与真好赚爱酱合作的，所以只要朋友们完成指令就可以参加抽奖哦。奖品啊，就是我们好用的风味酱哦。今天呢，我们要用爱酱的这个蒜辣风味来做一道非常，应该是说自助餐必点的哦，那个蚂蚁上树必点吗？就是每次啊，自助餐不是都一盒吗？然后主菜之后三样配菜嘛。那我们家的配菜呢，一定是三样都是蚂蚁上树哦，超爱吃蚂蚁上树的。那其实自己在家里面做呢，也很简单哦。这个呢是那个爱酱的蒜辣风味，那其他的主要材料呢就是我们的这个，刚刚被那个阿布比叫一声，害我都不知道讲什么了。他听到电话声呢都会特别的兴奋。其他的材料呢就是这个猪脚肉哦，猪脚肉大概200公克，然后冬粉的部分啊，哦，这个冬粉哦，我们已经先事先加水浸泡好了，这个呢是400，它原来呢大概就是这样子的大小哦，它的粗细呢哦，泡完之后呢没有说特别的粗哦，只是说它会变成一个透状，然后有水分。那我们等一下入锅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比较不用煮太久哦。那其实如果朋友们在家里面煮的时候啊，没有泡水哦，突然想吃，其实也没有关系的哦，你就是在锅子里面煮的时间久一些，它一样也是会软的哦。我们哦，云龙晚上好，艾莉晚上好，哎，玉米晚安，谢谢你哦，超快的，厉害，马上就分享了哦。那除了冬粉、绞肉之外呢，我们的那个配菜也很简单哦。今天准备了这个啊，这个是那个芹菜。那芹菜一样，我们把那个底部的地方呢，根的地方去掉之后啊，把这个茎的部分呢，把它切成末。那叶子的部分呢一样，我们把它取下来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切碎，但是呢今天这道菜里面我们没有加这个芹菜叶哦。这个芹菜叶其实你可以就是煮粥的时候啊，或是炒饭哦，都可以食用，都可以运用的哦，不要丢掉哦，还蛮营养的。那我们这个呢爱酱这个蒜辣风味啊，它本身啊，它的调和油它是橄榄油，所以它还蛮健康的。那它这个里面呢就是已经帮我们调味调好了，还有豆瓣、白胡椒粉、酱油哦。最近就是天气多变化哦，所以小杰有一点点小咳嗽了。然后呢，就是帮我们完美比例调配好了。我们只要这一瓶免葱姜蒜哦，然后呢，盐巴也不用加了，这个本身它就有咸味了，所以这个一瓶顶锅瓶可以就是简单又快速的可以上菜。哎，免之晚上好，婷真晚上好，还有 Sandy 哎晚上好哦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来准备做我们的蚂蚁上树，拿一个炒锅。我妹说她要来啊，结果呢，我现在超紧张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很怕她在楼下给我打电话，然后这边又在那边给我晾哦。所以呢，如果等一下她打电话进来的话，我就不理她了，因为她要打扰我直播啊，是不是？我说带小孩出来溜溜啊，来我们家逛。可是哪里知道今天礼拜五我要直播哦，明明知道我要直播还故意要来，就是要来捣乱的，对不对？肯定不要让上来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先拿一个锅子，然后先把火打开来，在锅子还没有温度上来之前呢，我们先把油加进来哦，因为现在呢就是比较健康取向啊，不要等到油烟上来之后呢，哦，煮沸吸收太多的油烟哦，在那个冷锅冷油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把我们的猪脚肉哦加进来了，大概2大匙的橄榄油。那这时候啊，就可以稍微把我们的那个猪脚肉呢均匀铺平，然后让它接触锅底，这样煎的时候啊，它除了受热均匀之外呢，它也比较容易煎出那个香气。家里面啊，只要有一个人感冒了，通常啊，其他的成员呢都会就是中奖哦。对，
我们家呢几乎全部都冲墙了，三个我是最后一个，我本来觉得我很用哦，不会感冒的，结果后来也在那边喉咙稍微痒痒的了。对，那我们通常家是这样子啊，感冒的时候呢尽量没有吃药哦，可以休息请假呢我们就在家里面休息请假哦，没有就是上学啊，就是好一些了我们再去上学哦，那好一些了我们再开始工作哦。班级其实如果吃药的话呢，它是可以让你减缓症状，可是它最主要你生病的时候还是希望你可以休息哦。那生病的时候呢最想要吃一些就是辣辣的食物哦，当然这样子不好，可是就是会想要吃辣辣的食物哦，比较开胃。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来做这个蚂蚁上树哦。那蚂蚁上树这个绞肉啊，我们在买的时候呢你可以请肉贩多绞一遍，它虽然吃起来就是口感会没有那个绞一遍的来的就是扎实哦，但是因为我们那个冬粉要均匀裹上那个肉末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多搅一遍。那这时候呢等它底部煎焦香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来准备我们的这个哦，多准备几次把它打开来哦，很简单，把我们的这个呢调味料啊打开来。这个呢虽然它也可以当蘸酱哦，但是我们炒过的话呢可以让这个肉呢吸附那个酱的香气。这个应该哦，对，这个就没有一个小小的封膜了，可以直接到一样单手可以操作，像挤牙膏一样，我把它移出来一点点，这种看，这样子哦，挤一圈，再挤一圈哦，大概是三圈的量。然后等到那个肉呢由红转白了之后啊，哦，免吃哦，这个永国的朋友呢就知道。可以煎煮炒的，还可以当蘸酱哦，非常非常的方便。然后我们可以稍微把火稍微开小一些些哦，然后让那个酱料呢可以就是炒上来。那我们也可以加一些些的水进来，帮助我们的酱料呢可以均匀。大概这边是100cc 的水哦。哦，这时候我们可以把火打开来，然后呢？又不会发霉，因为它是盐，那个就是盐腌的哦。古代的人呢，保存食物的方法除了盐、糖还有油。那这瓶里面呢有橄榄油，然后呢有盐哦，有豆瓣，就是发霉的机会呢，除非你给它就是沾到食物哦，它才会发霉。那不然的话，其实你如果不要沾到口水，不要沾到其他的东西的话，它其实不容易发霉。像有时候我们去那个菜市场买那个豆瓣酱一瓶的哦，你下面还没有发霉，它那个边边的地方都会发霉了哈、哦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但是这个的话呢，因为它的开口很小，接触空气的机会很小，所以它发霉的几率呢也相对的非常小哦。嗯，谢谢敏芝。哦，我们加水进来之后啊，就可以帮助我们的肉末呢吸附那个酱的香气哦。那我们现在让那个肉末呢把它拨上来，然后我们这个酸辣风味里面呢它本身有白胡椒粉的成分在，所以我们也不用再撒白胡椒进来了，非常非常的那个实用哦，不用瓶瓶罐罐，你就可以轻轻松松完成一道下饭的料理。好，稍微把我们的肉末呢，刚它煎的时候呢，它会结块哦，那我们把它弄上来。那刚开始的时候呢，我们吃这个酱料，不知道它的咸淡，我们可以慢慢的加。好，像我们现在加了三，就是一大圈跟一小圈的量呢，大概三圈哦。是要让我们的这个肉呢上色好看。那等一下我们把冬粉加进来的时候啊，如果我们的咸度不够的时候呢，我们还可以再加一些的这个蒜辣风味酱进来，调整它的咸淡跟它的那个风味哦。那这就是一道非常简单的便当菜哦。那这个时间呢肯定是宵夜的啊。有没有人也喜欢吃冬粉啊？拿去洗脸哦，那就是睡不饱起洗面啦吼。应
应该是不会啦，因为我们摆的地方不一样嘛，是不是？就不会拿去洗脸。对，它这个包装免治没有讲，我没发现哦。它这个有点像我们的洗面乳哦的那个包装哦，还蛮特别的。哦，我们现在呢，你就可以闻到一个那个豆瓣的香气哦，还有一个那个酱油的香味。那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冬粉哦，这个冬粉呢，我们泡好的时候啊，要记得哦，就是不管你有没有泡哦，就是在记得要吃之前呢，要先剪开来哦，因为有时候你太长啊，在吃的时候呢很不方便，所以呢我们把它剪开来，要吃的时候啊，除了不会就是噎到之外呢，在夹的时候啊也不会夹得太长哦，把它剪短一点，好，稍微把水过滤掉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那个冬粉加进来。那如果说我们的冬粉没有泡水的话，你这个时候啊，就可以多加一些水进来，让它微煮，然后煮到它收汁哦，好吃的那个蚂蚁上树，哎，就会很漂亮哦。哎，秀珠晚上好哦。好，稍微把它翻炒一下。如果翻不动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再加一些些的水进来。这时候火呢，我们调的是中火，不要太大，因为你太大火的时候啊，怕那个冬粉粘在边边的锅子的时候，它会烧焦哦。那稍微就是中火就可以了，毕竟我们是啊业余的，不是像那个餐厅厨师有没有大火快炒哦？没有，我们就慢慢的哦，让那个汤汁吸收，然后呢慢慢调整它的那个。咸蛋哦，像现在有的地方呢颜色比较深，那我们呢就稍微把它推匀来，让它呢可以均匀吸附那个酱汁。那如果觉得这个有点太干的时候呢，我们也可以加一些些的那个水进来哦。那最好加的这个时候加的水呢，最好是加开水哦，就是煮过的水进来，因为那个冬粉呢随时可以就是就定位可以吃哦。那如果你加生水的话呢，就是吃到生水毕竟不太好，那我们这个时候可以再加一些些的开水进来，让那个就是汤汁的部分可以让它更均匀哦。不用加太多，那我们可以先稍微试一下味道，看够不够咸。如果不够咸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再那个加一些些的我们的爱酱风味酱进来哦。哦，感觉还没有熟透，因为那个冬粉呢，它有点点就是立体，黑的一个啥，就是还是硬的啦，硬挺挺的概念哦。对，稍微翻一下，然后呢，不要火太大，因为你火太大的时候，有时候因为它冬粉有个厚度哦，你火太大的时候来不及，它等于外面太软，然后呢，中间的部分呢、啊，它还没有就是完全吸附那个酱汁，还没有熟透哦。所以那个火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不要调太大，大概中火就可以了。好，它现在大概均匀了，就有，我们再试一下它的那个味道。嗯，它的味道呢，因为我们这个冬粉呢加了四把，所以不够咸，我们再加一些些进来。增加它的咸度哦，哦，有没有？我们现在锅底的部分呢，有一些些的，就是那个叫做粘锅了。我们再加一些些的水进来，就是你逐次调整，不要一次就是一次加太多哦，那你就会就是手忙脚乱。那慢慢加，啊火不要开太大，我们就可以煮出就是好吃的蚂蚁香酥。有没有？现在那个你慢慢翻炒的时候呢？我们那个肉末啊，就会扒附在我们的冬粉上面哦，感觉呢，哦，超想吃的，口水呢都流出来了。稍微锅底的部分呢，稍微把它铲一下，让它不要粘锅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把刚刚挤进来的那个爱酱啊，把它就是炒匀来。好，大概炒差不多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就是芹菜加进来。哎，奥斯汀太太晚上好。
对呀、啊，这是美味的便当菜啊！我每次去那个就是便当店在点菜的时候，这肯定就是三格都是这个冬粉哦。现在小孩每次就说：“妈妈，你怎么都不吃多一点青菜？”我说：“有啊，我吃冬粉啊，冬粉不是青菜，好不好？”小孩都知道。可是只要自助餐有这个东西，我一定会吃哦。其实在家里面自己炒呢，很简单，一点都不难。而且冬粉一包啊，你90块有好几把哦，你都可以做好几餐来吃。哦，差不多 OK 了，我们就可以把火关掉了。等一下哦，诶，小小脸晚上好。好，那我们呢就可以把我们的冬粉呢把它夹出来了。这个本身啊就有豆瓣的那个香气哦，超香的哦，炒到晶莹剔透，感觉啊哦非常开胃，有没有？每一个冬粉上面呢都有黏出那个叫什么那个肉末，感觉就非常非常的好吃。如果你的绞肉啊只有绞一遍的话，你会发生什么情形？就是呢，所有的冬粉都被你缠起来之后呢，肉末全部都在这里哦。对，所以呢之后啊，我就知道了，炒过一遍之后呢，你就大概知道肉末啊，你如果请肉饭搅的时候呢，可以请他多搅一遍哦。那如果你买回来忘记的话呢，你自己再切一切也是 OK 的，就是尽量把那个肉末呢不要太大，它这样子啊比较好去巴附在我们的那个冬粉上面哦。哦。有没有我们好吃的蚂蚁上树就完成咯？有没有觉得啊、哦、晶莹透亮，感觉非常非常的好吃啊？它这个啊酱香味十足哦。我们先把锅子收到边边来，我们等一下来试吃。就是非常快速哦，不用15分钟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那个冬粉给炒好了。那如果你要是没有就是泡过水的话呢，你也可以直接就是在锅子里面炒它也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说你的水量啊也是一样逐次添加哦。就是你看它就是水加进去之后呢，冬粉放进去，然后等到它软化之后呢，你要记得剪开来，然后慢慢慢慢调整水的量，不要太多，不然有时候变成那个叫做什么卤味了哦。其实如果喜欢汤汤水水的朋友呢，你也可以把它就是做成卤味也是没有问题的、哦、只是我们今天这道菜啊叫做蚂蚁橡树哦，我们肯定就是要这样子啊、哦、有没有？就是每个冬粉上面呢都吸附都有就是巴附到那个肉末哦，感觉就是非常非常的好。没有，这个很简单的，对。好，我们来拍张照哦，谢谢那个 A 莲提醒，来先拍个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试试，请薇薇姐吗？她刚洗完头出来。好了，我自己吃好了，不然她现在包的跟那个阿拉伯人一样哦，她应该也不愿意上镜头。小薇姐，你要上，你要来试吃吗？啊？你要来试吃吗？她说她刚洗完澡，各种不愿意哦。对，那我们来试试看好了。试试看哦，像我们刚刚那个咸蛋的部分呢，我们有第二次加那个酱料进来哦。哦，有没有看到晶莹剔透，感觉就很好吃，对不对？哦，我们拿一个碗来接哦，拌那个小杰呢，就是对，干磨啊哦，给他喂着别人啊。我们来吃那个，你看哦，超感觉就好好吃的样子。嗯，它冬粉有泡过之后呢，它整个那个冬粉的里面呢都软透了哦。然后因为我们的那个肉末呢有用油炒过、哦、所以这个那个冬粉呢它裹了一层就是油，感觉呢就非常非常的滑顺哦，超好吃的。一罐，对，没错，一罐就搞定哦，对。
不用追加这个了，因为它已经够咸了。如果不够咸的朋友，比如说喜欢就是味道比较浓郁的朋友呢，你还再挤些加进来，趁它热的时候呢拌一拌，增加它的浓郁风味也是 OK 的哦。但是我现在吃的是 OK 的哦，不用再加了，超好吃的。对，大人小孩都喜欢。我觉得冬粉呢比较接受度比较高，像个米粉呢，我们家小朋友就不太爱吃米粉了。是我们小时候喜欢吃米粉，可是我们家小孩不爱吃米粉，反而冬粉，冬粉小朋友就超爱的哦。对，我先喝口水哦。做法很简单，有机会的话呢，朋友们也可以在家里面试着做做看，这道下饭的。下饭吗？这道开胃的蚂蚁上树。那我们一样呢，这个爱酱风味酱呢，在官网里面，它现在目前的活动还在进行哦。就是只要你是海外的朋友，然后愿意付运费，就可以免费申请到我们的爱酱风味酱。你跟我三个风味哦，咖喱、红葱、蒜辣，可以让你一解乡愁哦。就是只要一瓶，你随便拌个面啊，炒个饭啊，就有浓郁的就是台湾味哦，非常简单。那今天的直播呢就到这边就是结束了、哦、那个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到官网去看看我们的爱酱，或是到我们全联也也买得到。那我们小杰，我们下个星期二见，拜拜。